一省拱京津，两山卫华北，半山半海半高原，胜境无限。一卧平川两亩田，物产丰饶，京畿之地，山水形胜，环拥京城。东方人类从这里走来，中华文明从这里走来，新中国也从这里走来。福泽之乡，人杰地灵，地造文脉。巍巍太行，险峰出奇景，深涧泻飞瀑。行走云端，寻古揽胜，感受天地壮阔与人生高远。新中国夏都，休闲疗养圣地，500公里浪漫滨海，纯净的大海，阳光，沙滩，律动着欢乐与健康的音符。2000多公里长城在燕山与太行山蜿蜒，分布最广，里程最长，保存最完整，镌刻着锦绣中华的神秘、沧桑与古韵。燕赵自古出异士，一水送别、桃源结义、将相何等典故，为中华文明注入了一股浩然正气。在这里，从每一处古城、古堡、古道、古关隘、古驿站中读懂英雄史诗。北方雪国，冬奥崇礼，山岳森林间，冰天雪地中的激情与狂飙，肆意滑翔，释放运动的活力。在山地温泉中活络筋骨，疏松身心，体验冰火交融的心跳与刺激。一条草原天路，一道百里画廊，闻名遐迩。全景坝上，在600公里国家风景道，自驾驰骋，纵马奔腾，像风一样自由。一条拒马河，两岸叠青萍，峰回路转处，一度一风情。好山好水好空气，养身养心养精神，寻幽避暑就在京西百度。走进希望的田野，华北平原大地芬芳，四季丰盈，民风豪爽。择一座村庄，留宿一古堡，在古街古巷中寻找旧时光，偷得数日闲，隐身美丽乡村，享受田园牧歌般的寄寓乡愁。西柏坡老宅院，琅琊山五壮士，白洋淀武工队，地道战传奇。河北总有一种记忆让你刻骨铭心，总有一种感动让你豪情满怀。河北，全国唯一拥有高原、山地、湖泊、盆地、平原、海洋等多元地貌省份。在这里，
每一处美景都有一个故事，每一个地方都值得你留下来慢慢体验，细细品味。如今它正释放着资源优势，构筑起山海相依、城乡交融、区域协同、主客共享、全域休闲的发展格局与全民乐享的氛围，迈向旅游创新发展新时代。望长城内外，古意漫道，碧海雄关，余韵犹存。览大好河北，长河青山，福地洞天，新潮又起。京畿福地，乐享河北。